哎，现在不要放学吗？放假了，放假过中秋节了。现在不要放学吗？不要啊。那现在要去老大吗？嗯那开心的啦！ ，Hello，朋友大家好。小汤圆放假了，放中秋假期了，要回老家玩啊。今天的行程我们等一下我们去看安姑姑啊，看阿妈啊，看太太啊。嗯，你那里拿什么进口袋啊？你们想和红薯蛋吗？拿那么多啊？嗯，拿去给谁呀、安姑姑。给安姑姑啊。嗯，今天来看我的姑奶奶，哎，也好游泳。哦，你还记得姑姑安安吗？我不记得了。不记得啦。嗯，还有太太呀、阿曼啊，不知道。就是我婆婆的姑姑。我们今天从县里过来嘛，所以，也好游泳。嗯，好的，带了一些蔬菜，然后我姑奶奶说她已经在家里面宰了一只鸡，现在已经做好，就等我们来吃饭了。小汤圆一回到老家，想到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下河去游泳。到啦，诶，我姑奶奶家也才收到谷诶，今年的新米，还有，还有这个是芸豆吧，应该是芸豆吧，这种豆也挺好吃的。我去找小汤圆。发现你长高了很多啊！感觉它不像小汤圆。不动，你几岁了？不像小汤圆好啊！像9岁还是8岁嘛？你比我原来看到你的时候高了很多。带一点蜂蛹过来给我姑奶奶他们尝尝。我回一下锅。你们家还养猪吗？养。那时候才养。他过年有活动吃哎。刚刚合适，太合适了。你奶奶哪里去了？我都没看到她呢。现在拿烟川鱼给你了。拿烟川鱼呀？开单了。开坛去了。让我瞅一眼。我讲了嘛呢？我讲了爸爸呢？啊？爸，我讲了爸爸呢？这个是我姑奶奶腌了很多年了，我刚刚问了她，她说可能有10多年了。这烟川鱼，这颜色会有点深呢。这个是我们橱窗的那个水果竹笋。我姑奶奶说，看到我们吃好吃的样子，她也想尝一下。然后我说我只有2个样品放那里了，就拿2个剥好壳的来炒盘给大家尝尝。这个切太厚了。你爸爸妈妈要做菜，你爸爸要拍视频，你妈妈要做菜，去找妹妹玩嘛。那你在家鱼呢？远放啊，或者？我上次在直播，我姑奶奶看到我直播的生吃这个时候，哇，看你生吃好好吃，好想吃。哪来？上农了。你哎，刚不能在你上农不能在那里上农啊。喂，哪里搞的啊？假牙。你有个嘞？哇，真的变成怪兽了。我给你当。太多了。你不要那个嘛。那个给你哥哥，给你大哥哥。哪个是我哥哥2个是你哥哥，我不知道。 2个哥哥，3个哥哥。为家哪里了？那我不叫拿来，等下叫拿来。哦。我了跟他。对，那给你。那个是鸭腿。那给你。我怎么会这么吃？专家吗？妈妈嘞，我丢了，不要丢了。
还有光热了。可能是都有烟了，现在人都有烟了。小大人呢？肯定的。等一下。多啊。没呀，没呀，按照到了。去不了嘞，但是我也想去的。什么时候放假去啊？什么时候放假去了再？那去松江吧。阿妈ăn được không? Chị ấy. Là chưa có bằng trong ngôi nhà. Tôi chỉ theo những bạn ấy, thân cứ hạng của công chú, những ra tiền tay rồi, có thực ra ở đây mà. Hay là này. เอาไปเหยา ไอ้หยังอ่ะหยัง เหยาลูกกับเป็นน่ะ ยาววันเลยลูกนี่ในยาววันใช้ป่วยวันนี่เสียใช้ห้าเนี่ย 我们地里面种了没有长，它自己掉种子，自己掉种子的反而长了。那里一颗，这里还有2颗，那里还有1颗。哎，有一餐了，拔吧。哇，一个白菜。连根拔起嘛，连根拔起嘛。哎，对对对对，在水泥地里面也能长出青菜。哎呀天，还有，那还有1颗，拔了啊，拔了，我们今天晚上的菜就有了啊。刚好我们没有青菜吃今天。那里有丝瓜。哎呦，真的，哇，好长的一个丝瓜，但是那个要留它当种子。有个好老了，你看到没有？有没有看到？嗯。那有个好老了，好长了。我还说这个丝瓜是公的，它不长果，没想到一长就是一个特别长、特别大的叶子。好不好？好的蚂蚁。还有好多个，先摘2个啊。先摘2个啊。还有2个，明天摘，还有3个。那边还有啊。还有2个，这里还有1个。那里还有，哇，好多个呀！不用摘那么多，是不是？但是会放在那里会变老啊。还有4个可以摘，摘不摘？摘完去。摘呀？摘完去。摘完去。这里还有1个。给我。来。后面还有一些小小的好多个。好大。哎，我跟你们说，金银花还在开耶，1年4季都在开吗？真的不骗你们。哎，还有的。真的不骗你们，你看金银花，1年4季都开花，好香啊！啊，不对，这个还很正奶。哇，好奇怪的这个金银花，还以前我没发现呢，居然1年4季都在开花哎。啊？那山上那些是不是还在开花？炒辣椒哦，今天炒辣椒吃喽！你拿上去，顺便帮我拿个筐子来装辣椒啊。玩泥土去了。来，拿过来给我。我要玩泥土。来。我现在在玩泥土，我要再去玩泥土。随便你。看看这些辣椒，哎，还长得那么好，而且它还开花呢。哎，全是辣椒啊！下个星期过来我们得种菜了，可以种菜了，要么就下个星期就可以种了。这个地国庆节不是放假7天吗？哦，国庆节的时候来种点菜。这几个青菜还要不要呢？还要。那边还有1颗拔了。这颗不好。这2颗不够吃。这颗也死了，枯死了。你看，这个地方有这么好看的辣椒哦。哇。这个死了。没死。枯都枯死了，干了。长很多稻谷了。上次谁割掉，现在又长起来了。上次好像老人家割了，现在长起来了。啊！
这个收获，上去吧。